诗篇68篇，大笔的诗歌交予圣乐长。愿上帝起来，予伊的对敌四散，予怨恨伊的人对伊的面前逃走。你甲因赶散，亲像甲烟吹散，亲像蜡见着火就扬去。歹人见着上帝的面就消灭。愿义人伫上帝面前欢喜快乐，愿因欢欢喜喜，着对上帝吟诗唱歌称赞伊的名，大大称赞济魂迄位。伊的称呼是上主，着伫伊的面前快乐。上帝伫伊圣的所在做孤儿的爸，寡妇的保护者。上帝予孤单的人有厝通住，带关家的人出来得到自由享福。毋过，伊予悖逆的人踮伫旷限的地。上帝啊，早你行伫子民的头前，经过旷野，对见着西乃的上帝大震动。天伫以色列的上帝面前落大雨。上帝啊，你落大雨，予焦燥的土地得到润泽，予你的族群伫遐徛起。上帝啊，你予散赤人得到恩惠，做出命令，一大阵妇女传好消息。君王甲因的军队拢逃走啦，留伫厝内的妇女嘛分着战利品。恁安稳倒伫羊巢内的时，亲像粉鸟会sit伤白云，毛伤黄金。全能者伫境内赶散列王的时，色面亲像撒文山得落雪。巴山山是上帝的山，巴山山是有真侪山尖的山，有真侪山尖的山啊！恁是安怎怨妒得看上帝所爱徛起的山？上帝会踮伫遐到永远。上帝有战车千千万万，驻对西乃出来到伊的圣所。你经上到悬的所在，甲俘虏掠来。你对人接受贡品，甚至接受陪伴的人的礼物，互你主上帝伫因中间徛起。主应该受称赞，伊日日背咱的担，伊就是救咱的上帝。咱的上帝是拯救的上帝，只有主上帝会救咱脱离死亡。总是上帝要拍破对敌的头壳，就是继续犯罪的人的头壳。主讲：我要甲因对巴山带来，对海上深的所在带倒转来，互恁对因的肺中行过，互恁的狗钱因的肺。上帝啊，你是我的上帝，我的君王。人已经看见你伫行入圣所，唱歌的行伫头前，奏乐的缀伫后面，摇玲珑鼓的查某囡仔行伫中间，着伫大会中称赞上帝，就是主以色列的源头。上细的便雅悯做头得带，犹大规群的族长，西布伦的族长，拿弗他利的族长缀伫后面。上帝啊，求你显出魄力，求你显出你甲阮做的事。为着你伫耶路撒冷的殿，列王要带礼物献予你。求你责备埃及，伊亲像伫芦苇中的野兽；求你责备列邦，因亲像规阵的牛犅甲牛仔。求你互贪爱贡品的人屈服伫你骹下。求你赶散好战的列邦。得使要带贡品对埃及来，古实要赶紧对上帝献礼物。世上的列国啊，着对上帝唱歌，吟诗称赞主，称赞坐伫对古早一有极悬的天迄位。伊发出极大有力的声，恁着将权能归予上帝。伊的威严伫以色列的顶面，伊的权能显示伫穹苍。上帝啊，你伫你圣所实在通行位。以色列的上帝赐气力权能予伊的子民，上帝应该受称赞。